当时的金国人率领的兵马要来攻打我们北宋，那么我们北宋的都城呢在开封，那么过了黄河呢就很快就到了开封了。金国人在攻打我们北宋的时候，皇帝根本就不知道他在干什么呢，写字画画，说不定还跟李师师在幽会，啊，根本就不管这些事儿。一直到了金国人已经到了黄河岸边了，他才得到消息。为什么？因为当时的蔡京也好，童贯也好，没人敢瞒他了，啊，这个瞒不住了。你在城头上可能都能看到金国的兵马了，你怎么瞒呢？所以赶紧就跟皇帝不好了，金国人打过来了，他把城头一看，哟，金国人来了，这怎么办了？那我告诉你，一般的人首先想到的干嘛？赶紧，啊，整军备战。宋徽宗没有，他的第一个想到的是干嘛？逃。所以呢，当天晚上他就坐着这个马车，就准备出宫啊逃跑。还很巧，碰到了一个什么大臣，这个大臣叫吴敏。吴敏一看，哟，这不皇帝吗？啊，你去哪呀？皇帝说，哦，我出去逛逛。啊，那不好意思，现在嘛外面要打仗，你怎么能乱跑呢？不能跑，啊。你皇帝应该坐镇在哪里呢？在皇宫里面，是吧？以振军心啊，所以呢，硬是拦着不让他走，还告诉了这个李纲啊。那么大家一会儿哄着哄着，把他哄到了这个皇宫里面。那哄到皇宫里面，他愁不愁啊？愁死了。那怎么办呢？第二天早朝，早朝的时候，那就是说呀，那个大家那个兵马打过来，我们该怎么办呢？嘿，我跟你讲，这一段是特别的搞笑啊。那么大家就在商量交头接耳，我们应该怎么办？我们应该怎么办？突然就听到什么？听到咕咚咚的一声，咋回事呢？抬头一看，哎呦，皇位上的皇上不见了，去哪儿了？滚到地下去了。那大臣们赶紧就掐人中啊，啊，好不容易把他抬起来，跑到这个啊椅子上坐上，一坐上，啪，又掉下来了。把御医找过来，又是掐人中，又是扎针，好不容易搞醒了。那么这个宋徽宗不说话，眼泪兮兮的望着这些人，然后呢，意思就是说拿个纸笔来。那么史书上是这样记载的，非常有意思啊。这左手执笔写的字怎么说呢？他说呢，我呀现在半身不遂了，半身没有了知觉，口不能言，讲话都不能讲的，如何了得大事啊？这个天下大事我怎么做得了主啊？干不好了。这个时候大臣们按照道理是应该安抚他，是吧？大臣们一个个都在那边低着都不说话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们知道这个宋徽宗啊，不单是琴棋书画样样都可以，而且呢，如果那个时候有奥斯卡奖的话，我跟你讲，他绝对是影帝级别的，所以大家不知道是真的假的，一个个不吭声。那么此时的宋徽宗就说，赶紧把我太子找来吧。太子就是嘛，那个宋钦宗，倒霉的宋钦宗。宋钦宗也不傻，这个关键的时候你让我当皇帝，我想当皇帝吗？我不是这个时候当皇帝啊。所以一听说要他当皇帝，那哭啊闹啊，死活又不干，是吧？打死都不干。那没办法，让人把两个太监就拖着他的什么两个胳膊啊，去当皇帝去。宋徽宗啊，他那边就哭啊闹，实在是不行。这个人也是演技派的，当时嘛一绷身体一绷直，不动，装死。哎呦，把这个两个太监吓坏，赶紧放在地下啊，然后呢又是泼水啊，又是干嘛？醒了，没办法，哭哭啼啼的当了皇帝，这就是宋钦宗了。那你说啊，宋徽宗到底是真的这个病了，还是假的病了呢？他一听说自己儿子当了皇帝，病立刻就好了，自己是太上皇了，赶紧就坐着马车，现在没人拦我了吧，一路上开始往南去逃跑了。通知啊，这个掌管着什么禁军的西河军最高战地的这个童贯前来护驾，他等都来不及了，一路上就一路小跑着跑到哪里呢？跑到了建康，后来跑到了镇江这一带。那个时候呢，金国呢已经打到了我们这个开封城下了。宋钦宗当了皇帝，做了一件啊正确的事情，他开始任用李纲，啊，让李纲做宰相，在那边布防。同时，他们向天下勤王，就让天下的百姓，你们呢，那么赶紧来救驾，来救皇帝，对吧？那等到那个这个兵马援兵来了，那么金国人肯定就退了，我们只要守住这段时间就行了。这个宋徽宗当时在干嘛？他当时只要从南方过来的所有的勤王的兵马，包括物资，全部留下来截留。你别过去，来保护我，京城别管他，那是我儿子，你们我是最重要的。你说有这样的爹吗？当时的京东城呢，也就是我们的开封城呢，在那边一直坚守着。由于这个李纲啊，确确实实这是一个能臣，终于等到了什么？等到了一支军队来了，步伐整齐，那么在城外驻扎，上面竖了一个巨大的旗帜，崇，这是老崇经略相公，叫崇师道，他带领十万大军来了。然后呢，到那边之后呢，还派人嘛去挑衅这个金国人，
因为崇师道他经常跟这个在西夏打仗啊，威名赫赫，所以当时的金兀术啊，他们这些人也不敢小瞧他，所以呢就闭门不出，就没有搭理他。那么崇师道挑战了两次也就算了，然后自己呢就进了都城里面面见了皇帝。那当时的这个宋钦宗一看崇师道来了，这个时候的嘛像亲爹一样的，哎呦，啊老崇敬烈相公，你总算来了，干嘛？你赶紧帮我把他打走吧，把金元打走，我看着我怕呀，对吧？能不能把他打走啊？崇师道就说了，他说，陛下，咱不能打。文官们说什么意思啊？啊，你现在手握重兵是吧？皇帝这么危急的时候，你居然不愿意跟他们去打仗？嘿，这时候崇师道就他说，陛下了，我现在哪有军队啊？不都是给这个死太监童贯把都霍霍的差不多了，对吧？我还剩了一点点部队，那么在哪里呢？我弟弟崇师忠在那边要阻击金兵，我带过来的人呐、全部都是一些啊这些妇女和难民，甚至那些什么民工，让他们假扮军队的，我是来吓吓他们的，不能真打呀，一真打就露怯了。所以这个时候呢，文官们又是一个嘴脸了，哦，妈，你这在忽悠人的，看样子这个还是危险。所以那么第二天又来了一支军队，又是西军当中叫做蛇甲军，大约有10000人，这是真正的精锐，就跟皇帝说，哎，我们打算干什么呢？偷袭金国的营寨，一战把他打输了之后呢，我们金城之围可解。那么本身大家都同意了，朝廷当中那些主和派不行了，干了一个非常无耻的事情，居然把这个消息偷偷的告诉了金国人。所以蛇可求他带领着精锐一头就扎进了什么别人的埋伏当中，全军覆没了。当时的这个金国人呢也是担心啊，宋朝的援军接连不断的过来，所以呢他们呢就要求，第一，割让三镇啊，那么然后呢要金要银，你们只要同意了我们就准备走了。那么这个时候的崇师道就说了，我们现在兵马也来了不少了，我们呢先尾随着他，他回去要过黄河呀，我们半渡而击之不行吗？那么这个时候的所有的文官们有的说不行，为什么不行啊？你们一旦要打他，把他打疼的他爽过啊，返回头再打我们怎么办？就怕到这个程度。所以呢，并且在黄河岸边竖了一个旗子，我们宋朝的兵将绝对不能够越过这个旗帜，如果你越过这个旗帜全部斩。所以当时的这个崇师道给气的呀口吐鲜血，再加上后来他又听到了自己的弟弟崇师忠在迎击金兵的时候战死了，那么他呢口吐鲜血而亡，我觉得他都是活活被气死的。那么崇甲军从此就退出了历史舞台。